这些尸体直接被劈裂头颅而死的。你看他们的武器，都是在格挡时候被劈断的。那么他们的对手到底是用的什么武器？走，走。雨然，雨然！国主，剑醒了。那我手谕去大柳营，让他们出兵，守住南怀各个城门的进出口。快去呀！还愣着干什么？是。剑醒了。不用害怕，他们不会真的伤害你们，他们只会阻止一切想要靠近这柄剑的人。百里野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居然！稍安勿躁，很快你们就能见证东路最大的秘密和荣耀。我的父亲曾经是这柄苍云古齿剑的主人。而当他死了，这柄剑中封印的灵魂就开始吞噬着每一个想要靠近他的，直到他新的主人出现。我的父亲，他用自己的身体作为机器，封印着这把至圣至邪的剑。
将会成为这柄剑新的主人。父亲，可以把剑给我了。那是剑中灵魂的咆哮，每一个新剑主都要经历这一步。但是此刻你有剑的保护，不要害怕，去吧。北辰之神，穹隆之地，奇异奇皇无始无终。姐，你们没事吧？白丽妍，你看他眼睛，不好，白丽要被那剑给腐蚀了。快走！我继承了父亲的光荣，但我更继承了父亲的仇恨。我父亲是天驱的大宗主，可最后杀了他的也是天驱。你们都有天驱的武器，那你们就是和天驱有关。今天，你们
们，就将成为我复仇路上的第一份祭品。苏上公，灵儿，放下那柄剑。世子，快带大家走！苏上公小心，别靠近他。世子，握住它，它属于你。
父亲，我不是在我见的人吗？你告诉我。你告诉我为什么？你告诉我。婴儿，你想要见你父亲一面，我带你去。婴儿，这是我能为你做的最后一件事。婴儿，婴儿，婴儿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我在呢。婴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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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害怕，别害怕，婴儿，别害怕，我在呢。婴儿，婴儿，婴儿！世子，世子，铁甲依然在。雨然，吉野，吉野。
石青，石青，谢将军，能再见到你，真好。我以为我此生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我这就带你走。我们离开下塔，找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。我们再也不回来了。谢将军，你走吧，你走。我不走，你不走，我也不走。我能陪你10几年，也可以继续陪着你，走完所有的路。谢将军，我跟你走，我跟你走。走，走，走。谢将军，顺清，谢将军，我心里有过的
方才我又去查看了一番，祖陵已全然被毁。3个孩子他们性命无虞，我已经差人送他们回宫去了。也不知道祖陵发生的这一幕，他们能记得多少？对于这些孩子们来说，恐怕难以接受。该知道的，早晚都会知道的。啊，我想圣剑放在这儿实在是太过危险，我暂时保管。过2天我来找你商议。见过国主。情况怎么样？祖陵坍塌，封闭的石门损坏，目前还没有人进去。他们把所有能找到完整的剑都集中在一起了，但似乎没有一把是国主想要的剑。将军事务繁忙，这里就由我来陪着国主吧。是。祖陵的事儿，只能留在祖陵里，明白吗？臣明白。国主，剑已被人夺走，我们还是另作他谋吧。多年以前，我还是个不得志的王子，你还是个复国无望的谋士的时候，我们知道了这把剑的秘密，觉得这是个机会。为了得到这把剑，我不惜出卖了幽城集的行踪。现在这剑和天下要离我远去了吗？国主，多少人筹谋天下，用的是一生的时间，我们只是浪费了13年，还有机会。封锁整个下堂，绝不能让这把剑离开我的国境。
叫易天瞻，最后一个在世的铁皇。铁甲依然在。铁甲依然在。秦琪，那么，铁皇就是新的建主？建主不是我，我只是代表着他放出了阴辉，想和诸位见面。13年了，如今有人重新成为天驱的大宗主，难道诸位还不想重新站在鹰旗之下吗？13年了，我每个夜晚都要枕着兵器才能入睡，总是担心黑暗中有人向我拔刀。难道铁皇真打算狙击我们，冒着叛逆之名吗？所以你就失去了勇气，对吗？在皇室眼里，我们确实还是一群逆贼。没有了皇室尊重，单凭一把圣剑，能做什么？所以你就失去了信仰，对吗？诸位，你们要见的建主到了。原来拔出圣剑的就是万里宗主西衍，西大将军。西衍惭愧，拔出圣剑的是我身边的这位少年，青阳世子吕归尘。老师，这个少年就是建主？怎么可能？开什么玩笑！天驱怎么能由一个孩子领导？我们从来没有这样的大宗主。诸位，西将军和铁皇大人是我等的楷模，但是宗主之事事关重大。如果真是这个少年拔出的圣剑，那就还请在我辈面前显示一二。是。诸位，剑是我拔出来的，可那确实是个意外。归尘没能力做天驱的大宗主。天驱数百年来就是为了抵御北路人的进攻而战斗，怎么能让一个北路人做我们的大宗主呢？世子既然不愿拔剑，我便不勉强。可是各位，圣剑既然选择了这位少年，那他必定有绝大的勇气，还有坚定的内心，那就有可能能挽救天驱。那也不行。若是有一天北路入侵此地，他要如何选择呀？对啊，对，怎么选择？他因为此心必异，他要抗议。北路人，这个少年绝对不能当咱们宗主。不行，没错，诸位听我说两句。我想大家心里都很清楚，如今的天驱再也经不起任何的动荡和分裂。铁皇大人这些年以来一直在收拢余晖，寻找圣剑，付出了常人无法想象的代价。到底是为什么？就是为了能让天驱生生不息，重整乱世。没错，圣剑选择了这位少年，我们谁都没有想到。可是大家想一想，我们既然都不惜牺牲生命，为了能让天驱的责任代代相传，那为什么不给我们自己还有这位少年更多的时间呢？你们的祖辈也曾逆风直火，在最绝苦的境地里，义无反顾的拔剑死战。是的，他们的躯体早已
灰飞烟灭，但在我的心里，他们从来都不曾死去，因为他们的血脉依然在你们的躯体里奔涌不息。剑既然已经拔出，那阴旗就必将重新竖起。有人说事发突然，那好，我再给诸位3日，此地就将决定天驱的未来。老师，我来。世子，我想让你知道，这到底是怎样的一柄剑。苍运古尺对于天驱来说，并不只是一件武器这么简单。它有着自己的意志和灵魂，是天驱数百年来不屈的传承。被这柄剑认可的人，便是天驱的大宗主。你就是这个人。老师，我来东路之前根本不了解天驱这个组织，而且那些天驱武士们，他们也不会认可我。有时候，不是你选择了命运，而是命运选择了你。老师可能不知道，我一直都是被推动着前进的，无论是回青阳做世子，还是来东路，其实都是命运帮我做的决定。可这些事情，我都没能做好。所以我想，我这么一个人，是做不了这个大宗主的。世子，我是一名天驱，也是你的老师。不管你做不做这个大宗主，你都要了解天驱。天驱并不是一个政治派别，
宫外都传说，天区最后的铁皇要回来了。百里没能把剑给我带出来，姑这些年是走了眼了。禀国主，拓跋将军求见。请。是。有请拓跋将军。叩见国主。微臣这几日一直派人在城内打听剑的消息，如今有了重大的发现。说。祖陵震动之日，鬼符营的士兵曾看见祖陵附近的河滩上有3个年轻人的身影，似乎是青阳世子、宇郡主，还有基野那个孩子。青阳世子是，但具体是何人拔的剑，就无从得知了。士兵见到他们3个人的时候，苍云古齿剑并不在。圣剑是唯一的圣剑，去把剑和他的新主人给我找回来。是。南怀城中一直有残余的天驱在活动，苍云古齿剑出世，他们不可能无动于衷。是否趁这个机会将他们一网打尽？将军有什么计划？那个叫基野的孩子，应该能派上用场。你是神使的人，不要忘记你的使命。青铜之血在世而生，已是神使选中的人。世子在这样的年纪，就成为了天驱武士团的大宗主，真是令人佩服啊！这似乎跟你没什么关系。离国使者，世子看我，就只有离国使者这样简单吗？
跟那些赤牙是一样的东西。一样，也不一样。苍云古齿剑居然选择了一位北路人，而非天驱武士作为他的主人，真是令人啧啧称奇呀。世子体虚乏力，喝杯茶，应该会好很多。请。亲姐姐，世子想要摆脱藩篱，但却连一盏茶汤所带来的困扰都无法解脱啊！你对我做了什么？我没有对你做什么，因为世子的一位故人，请我务必照顾世子。你不用跟我假惺惺的，就是你们杀了苏玛，我们注定是敌人。那是个意外。我相信世子的一生中，难道就没有发生过这样的意外吗？龙阁真皇的长女龙阁沁，她是世子在苏玛之外最好的朋友了吧？你们一起长大，情同姐弟。龙阁沁死在青阳部毁灭真言部的战争中，世子现在应该想起来了吧？到底是谁杀了那个女孩？你什么意思？叔叔，什么事啊？慌里慌张。世子出事了，侄儿亲眼看见，骆子嫣劫持了世子。什么时候？就刚刚在街上。叔叔，这可怎么办？骆子嫣行事诡秘，如果能让你看到，一定是他故意为之。应该就在附近。世子不必为那件事情所困扰，况且你无法控制自己的杀性，也并不是有意而为之。你是想告诉我，说我身体里边住着一个恶鬼，是吧？你们这些蛊惑人心的手段，我是不会信的。你不相信又能怎样？这就是你的宿命。世子也许忘记了，很多年以前你行将至死，是老师救了你，为此他不惜牺牲自己弟子的性命。世子是个生性慈柔的人，可维系你的性命却要牺牲别人的性命，在世子眼中，你自己与我们这些杀人魔又有什么区别？你抓我到这儿来，不就是想得到那把剑吗？剑不在我身上，我也不会把剑交到你手里。若没有握剑的人，再好的剑也是锈铜烂铁。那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想要的很简单，想要你知道自己是个什么样的人，然后加入我们。
西将军，西将军深夜前来，是问苍生，还是问鬼神？顺清，真的是你吗？这身紫色衣裙，将军还见别人穿过吗？这紫色，倒是让我想起了将军府上花开满堂的紫菱秋。如今花期不在了，可我又出现在了将军身旁。世子，你想好了吗？你本来就属于我们，加入陈月，老师会为你治病。我不会接受你们陈月的帮助。如果有一天我真的会变成恶鬼，那我会在那天之前亲手结束自己的生命。世子真是个固执的人，我低估世子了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不管你是真的也好，假的也罢，能再见你一面，和你说几句话，我就心满意足。从前是时光太短，来不及与你相亲相近。如今我心愿已了，我们有很多的时间。你真的已经放下了吗？如果是，在地宫里你还给我的东西，可以再重新接受吗？当然可以。这个答案，我曾经辗转反侧，期待过多少个日夜，没想到从一个幻象里这么轻易地脱口而出。将军不相信我吗？如果他能够这么轻易地放弃自己的选择，我怎么会这么多年求而不得？你空有他的一副皮囊，却不及他的柔韧与坚定之万一。世子觉得天区是光明的，我们就让世子去光明的那边。世子觉得我是恶人，觉得陈月是黑暗的，那我的命便是世子的了。直到有一天你会知道，黑暗里的人才是真正关心你的人。世子，你生来就与我们是一体的。陈月的术士没有对你不利吧？我没事儿，让老师担心了。走。启禀国主，西将军求见。请。拜见国主。孤听闻骆子嫣劫持了世子，世子现在如何？臣赶到的时候，他已经被骆子嫣所伤，但并无大碍，现在正在归红馆休息。
不带就好。这个骆子嫣现在何处？已经死了，而且他的身份不只是离国的使者。他身死的时候，赤牙的裹身空有一副皮囊。这个骆子嫣为什么要劫持世子？据臣猜测，应该和世子来的时候遇刺一样，是有意要破坏我们跟青阳的结盟。西将军，祖陵震动跟骆子嫣劫持世子之事是否有关系呢？臣不知，臣没有去过祖陵，不敢妄加猜测。西将军，替我照看好世子，不能再出任何差错。是。世子无碍吧？暂时没什么大事儿，只是这个西言好像并未对寡人说出全部的事情。一切看，祖陵震动，圣剑被盗，骆子嫣劫持世子，这些事情接连发生，恐怕绝非巧合。若西将军牵连其中，以他的性格，国主也是多问无益。他有胡将之称，现在正是寡人用人之际，只要他能为我所用便是。还有一事，国师要早做准备。国主请讲。世子和郡主的婚约要尽早操办了。如今是非常时期，是否应该再择佳期？燕儿去了，下堂群狼环伺，寡人需要一个能手握刀剑的人。祖陵震动那日，玉然和世子在不在一起？姑姑叫我来，有什么事儿啊？没什么事情就不能叫你来了。最近宫外可不太平，你现在已经是与郡主了，要处处小心才是。郡不郡主的，和我出宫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又不会把郡主二字贴在脑门上，出去招摇过市。有逆贼闯入百里家祖陵一事，你可知晓啊？这都闹得满城风雨了，我要是说我不知道，姑姑你信吗？那日你在何处啊？我，这都多久以前的事儿了，我哪还记得啊？我想想啊，我那天去干嘛来着？我想想啊，我那天干嘛去了来着？啊，我想到了，我那天去了紫良街那个小酒馆，我还
我还去了水上市场的那个首饰店。对，我还划船了，我还去撞钟了。那日世子是否和你在一起？我们是好朋友，当然在一起了。那你可真粗心，好朋友失踪了你也不知情啊？阿苏勒失踪了，那你们赶快派人去找啊！他可是青阳世子。若是进了祖陵，还仅仅是青阳世子这么简单吗？姑姑在说什么呀？我听不懂。前日在南怀城中出现的巨幅标记，你可见过？没有啊。你和你的好朋友跟天驱逆贼没关系最好，否则谁也救不了你们。姑姑，你们赶快去找阿苏勒啊！他已回宫了，无碍了。西将军，世子呢？回西将军，世子自从回来便一直待在里面。老师。